会带来。哎、欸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哦、不是一景，接下来换小烟台，对不对？小烟台啦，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哎、欸，想说我要下去了吗？好，我们欢迎小烟台。耶、如果我还是习惯站中间嘛哈。好，大家晚安。我是小言台，大小的小，语言的言，台东的台，这个是平常大家对我的称呼。然后我是来自台东县卑南乡大八六九部落的人。然后刚刚他们说的那个他们的租屋处啊，作德就是在我们的部落的旁边，就是那个立家部落。然后刚那个介绍时都已经跟大家说过了吗？然后自己平常也是就是歌手，然后在铁花村唱歌，也有在其他地方唱歌。然后我有一个乐团叫做发热带乐团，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，可以去帮我们追踪按赞一下。虽然我们都没有在更新贴文，可是呢，还是要按赞，还是要，因为偶尔有的时候会 po 啊，大家就可以知道可以来铁花村这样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也准备了三首歌曲，然后我今天其实有一点像是。联合国的概念吧，因为我刚刚细细算了一下我要唱的歌曲，好像就是什么语言都有，大家可以尽情期待一下。刚刚我唱了台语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现在来唱一首中文歌好了。然后这一首歌曲呢，其实我的歌路都比较像是那种张惠妹啊，然后阿令啊那种唱大歌的，然后。这个歌手的歌曲我从来没有唱过，那可是因为帝华跟我说他想要听这首歌，所以我就想说好啊，那我来唱一下。我们带来的这首歌曲呢是陈绮贞的《太阳》。
手足错了吗？因为你平常根本不会唱这种歌。